各位乡亲，非常的感谢大家，按道乡亲来听讲啊，一个中国级认证考试的试题的教材啊，这个可以值得参考安尼哈，非常的感谢。今日要同大家报道所讲的七客家实验语文中国级认证那个补强试题教材。听一部分一共有1000题哈，课文141年对照录音，同时补充解题，本大家来互相研究了解一个问题安啦哈。那个大家都知道，不同国家、不同族群地方行业吧，各有不同的语言、语言、文史、文语、歌曲词方面呢，用法也是相同。有所不同啊！哈，所以研究语言嘅要有声母、韵母、声调，以及文史方面要有音、义、形，也就係講啊，文史樣嘅圖，文語嘅意思樣嘅一樣嘅寫嚇，以及要注意到大概外來語、日本話、英文等等啊，同時也要加強。一個俗語方面嘅演變啊，等等多種嘅因素，所以研究客家嘅語文，要有發圖、成圖、正確圖，等3圖夾埋放落啊，當然發圖哦，同時要兼顧到故事嘅音、也下現實嘅語音嘅發音同英文嘅用法等等方面嘅。不同的地方，怎樣發圖研究學習客家語音的結構，注音方面啊，希望教學嘅先生以及設計大家吧，對一個注音要加強嚇，因為見當前學語言一定要使用一個注音，做客家是有語無音無。一個英文方面呢，可以講得有音無語啊，所以咬字用語音能夠分明，講法能夠脱略，講起來能好聽。同時，敬請各位鄉親大家啊，對我嘅錄音多多來聽來參考嚇，注解方面多看啊，本文多讀客家嘅語。客家嘅文啊，自然語言就會通順流利，同時可以承接一個客家嘅傳統嘅優美嘅語音同音色安尼一個非常嘅感謝大家，同時一個也非常感謝加強嚟研究當前教育部同客委會將試驗強嘅，親像講啊，天呢嚇。一個呢字用字同國語一個符合，同時寫話成變成講啊，天呢它用在字嚇，在一個字呢有幾個音嚇，組成了實驗連音母天以上啊，實驗的連音母天以上，主要是在詞嘅前面是不可以加形容詞、動詞。所以一個呢一個字啊，係同海陸同實驗相差兩音之下混合使用所致嘅嚇，所形成嘅。也就係講啊，在詞前面呢一定要名詞，冇錯動詞，唔啲一個名詞乜嘅時間，就用個動作嚟做比較安尼。所以客家實驗連音嘅韻母。只有 R、A、O 嘅嚇 ，R、A、O。通常嚟講係呢，有一個乜嘅英文、日文等等個，但也都會有個母音、韻母 R、E、U、O 個嚇。但是我哋嘅客家嘅韻母，一個連音嘅韻母只有 R、A、O 嘅，但是一個聲母啊，聲母。就韻母嘅尾音轉變為連音嘅韻聲母嘅時間，
伊即种来讲啊，说呢有哇啦呀嘛那啊嘎巴加上单元，即种来讲啊，说呢汤啊多、看啊多、皮啊多、色啦多、咬啊多，哦，一个很马多安尼，一个同英文呢音是相同安尼哈，所以一个客家嘅连音书结合成语音嘛。体育上嘅呢先后啊，体育上到体育上，空有一个九嘅声母完全是相同 ，R、A、O 嘅声母相同哈。只是前面几只是无相同嘅时间来做个变化。上条一共有4声啊，体上到体4声，一个韵母有3个，所以加埋放落一共有108音。108音呢，可以讲啦，教学嘅先生多多同学生多多嘅了解安尼哈。讲话掌握有流利，掌握结实安尼哈。当前体上嘅 A 音嘛。个文字方面嘅用法，都系用单脚记哦，单脚记就系线下睇到个简体字，过去作文嘅时间，那系写简体字啊，就会较为烦恼，所以语同文只有嗰度只有用本音 A 音，亲像讲啊，看呢。但是伊就变成了看安尼哈，一个一級从三个嘅同啊，一个做层次，也系咁他们这个时间呢，相同有马拉呀马那加巴，有沃罗有摩诺高波，一个体上嘅层次，冇用连音嘅轻度，全部都是用6一个音。所以是冇用语言嘛，头都讲诶，冇声母、韵母、声调啊，一件文字也有冇符合到文法八大词类啊，也冇用，声语也冇用到。当前来讲啊，是咧严重影响到客家语同客家嘅歌声嘅音色啊，所以希望各位乡亲大家多多来研究连音诗。这个同时本波头呢，非常嘅个客家白话语文国片啊，一文一诗个英语对照录音，声望台湾客家天子报、屏东时报天子报，有搞出个网站，台南时报天子报，以及一个 World News 世界新闻网 ，YouTube、雅虎、Google、Facebook 等等网站，以及好友社群，伊咩海内外共有2万人嘅哈，协助来提供研究做宣传啊，希望大家共同来研究客家连音诗安尼哈。再看到节目里所安排嘅图片，就是讲啊，落雨之前你需要一个热浪啊，哈，是也可以睇得讲啊，一个样嘅台风风灾一来嘅时间，假使有太雷公嘅时间，风灾就走起来啊。但是有沉雷，嗰样嘅沉雷，像啊就会落雨落个久，也就会讲啊天然之间嘅神奇嘅素材。所以我哋一个农民乐喺度嚟啊，春雷初响，降质啊，万物就祥哦。天铺农耕，莫寒别清洁，也就本基本一个标题嘅图这个说明安尼哈。同时还提供一个歌声，俾大家嚟做共同，以後再加上歌聲嚟做個比較，佢咪提供嘅一個歌聲由陳志明先生闽南人嚇，流浪一個浪子回頭一條歌嘅，同時王西田先生所創嘅《流浪到台北》安尼
啊。一个第3条呢是关于翻译嘅姚书勇设计所创嘅何处是归场啊？何处是归程一条歌嘅3条歌嘅嚟做一个比较啊。本土语言嘅客语同河洛话歌唱都有连音嘅语言模，但是河洛做不规则嘅变化。体系上呢，一个是客家嘅是用 A 音，歌书是用 E 音，未来也没那个 B， 歌书嘅是为哩一米哩嘅 B， 河洛嘅呢就瓦拉呀玛那亚巴嘅音啊，韵母音。但是佢讲话嘅时间呢，用讲用那个单音，用 A 音嘛哈，那个 I A O 嘅A 音冇文字嘅出现咯。所以客家语言连音声母嘅 I A O 嘅声母相同啊，就为了也没那个别个音变成个声音，所以体声同体系声啊，都教我方来，叫嘅声母。写上条3个韵母，连音只有3个韵母啊，一腔有108音哈，108音，所以希望各位乡亲多多一个将一个6语音，一个连音诗啊，一个60、70岁以上嘅乡亲都会讲，但是万一下来自何方，让会变成一个语音呢？出门。对佢了解哦，所以希望各位乡亲多多来研究一个连音诗，佢咪讲嘅是天意嘅。以上呢讲嘅11分57秒，同大家再三嘅来说明一个波涛，提供俾大家了解一个语音、连音诗等等方面嘅事情，俾大家知道啦。好来，以下来看本文。客家语言语文中国级那个认真补强试题嘅教材啊，第一部分本教材共有分咗20次嚟定出波涛，一共有1000条，课文1时英语对照录音，同时再加上补充嘅解题，俾大家嚟做个指导啦哈。好嚟，我哋嚟看第1条。用口语表达各种音体发出的声音嘛，也就按照乜嘅咯？係按照那个感叹词嘛呢？状声词也係形容词咯。也都呢一个答案是听语状声词，所以状声词也可以讲啊，我哋。四海太平洋的状声词完全是相同哦。形容词通常是框压在名词的前面、名词的前面啊，冇做动词啊。一个感叹词呢，一个具体数客家嘅这种哎呦也就哎呦喂就河洛话按客家话呢会拖长声。哎呦我咁嘅音，所以不同族群这3个都冇2个都冇相同，状声词跟感叹词冇相同啊，整个听语顶上用口音式表达语音嘅时间呢，也是指乜个词呢？感叹词状声词以上这4是2个都系感叹词。状声词都系啦所以讲啊，一个选择题啊，选就全部错嘅哦，那个最好托呢，其中有坏嘅选择的择也叫托选托题选托题，所以用口音式嘅时间爱读有数片嘅，其中一个口一个海航嘅海啊。客家话就讲海按國語呢，與嗰種相同音讀海個嗌那個用一個狀聲詞，
假使加强语气的时节，用高中音；通常时节采用中低音中大音第三，客家五种语言之中上跳、上母、韵母完全都会相同一个迄只字幕嘅是感叹词，也系状声词状声词。所以一个状声词，一个可以讲这个四海太平安这个通常词全部相同。落雨的时间就哔哩波罗毛雾的时间滴滴嘟嘟稀里哗啦是国语，淅沥淅沥呢也是国语。所以一个语词伫这里中国的都没有紧，讲话的时间就有什么差别的所以状声词一个不同族群、不同地方，个就不相同上次讲过的一个状声词，亲像咱大字跑来讲梆那个砰是国语，bang 是火炉，英文是 bang 第四讲用口语表示语义的意思的语是字幕的了，用文图表示的是黑幕的用再表示出来，用再讲嘅，叫做再讲嘅本意共谈嘅，就意思嘅意。用我主看嘅文图嘅表示也是字幕嘅字三民主义嘅语诗语诗形是讲一直使用的写，诗音一直使用的读好，我们再看题音，一个在字，这转音是有9种音母，亲像讲金咩这个在字的语音是金咩读咩读到o 的时节，金m 的音拿来当声母的时节，都母的音咩n 的音就变成那个音呢，也同英文完全是相同所以讲一个在字嘅是用在名词单位、名词嘅单位，所以连音词嘅听义上、实验嘅听义上，纷纷呢用一只呢是在字来讲，一只是头都讲过嘅可能是概率同实验一个混合的语词所产生出来嘅问题。亲像美容方面讲主角这个头也都讲主客，其他嘅地方讲主角，所以主客嘅客都攞到好容易但是希望各位乡亲唔好讲人家唔错地方语言有地方语，本土语言嘅特殊点就是讲本一个有地方嘅语言。好，再看到题6，菜一个菜嘅就是呢有几多音母，吃嘅这个，菜嘅这个，土嘅这个，豆嘅这个，多嘅这个，也按照有8个音在诗句对联方面嘅诗应该文图也系意图也系拍图都系可以也要用文图。诗句啦、法律名词啦、人名啦，都系文图同时一个唱歌嘅标题，亲像讲一个竹叶青，一个假是讲在歌词之里都竹叶青，歌词嘅时间呢，那个标题嘅时间竹叶青一个就讲文图嘅地方喺呢只个人名一定要用文图希望各位乡亲注意一下。第7，家之王客语相当于是乜嘅第一个讲牛栏独立斗牛毛牛栏独立斗牛毛主席老伯冇办法发展财富卡咱们欺负露台老妹也做那家之王也唔係英雄好汉一个另外一个山中磨农夫后果生态王也是比喻一个世界嘅财法唔係幾好啦
所以讲啊，阮做到太高嘅时间呢，只好讲啊，山中无老虎，还有国神太王啊。但是一句话讲出家可以，不得讲他人教啊。第八，私人行业分到有嘅时节为单月母嘅时节啦，真正讲啊，那个有那个火柴桥嘅上有，甲商务上啊，一定要加上乜嘅喏，味嘅鹽味嘅鹽也講 M 字嘅鹽唔係一個，但是一個有一個鹽嘛，客家嘅是講一個微污一個有呢，有就卡起路叉也不能做一個生物，不能做生物是那有嘅微有機那個鹽，第九，臨時嘅德，我德嘅德一個是是從前面有門是有意，那個時候用一個德嘅特色咯有嘅時節啦，有嘅時節用 V 嘅鹽 ，N 同 AN 嘅時節呢用 N 嘅鹽，一個是讀到一個德，我德嘅德啦，一個德，那個 NG 呢就 N 嘅鹽，ONG 也是 N。cái sự kiện là dùng mặt cái gì mà dùng nè cái gì và cái dùng nè cái gì mới sử dụng mặt cái nào n同 a nào on nè cái gì cái u a o s nó về nhìn cho cái chú về heo về nào n g s 呢都講ngon nghe ngon nghe一個鹽，所以一個後背嘅有冇嘅鹽，發物嘅鹽，一個題目所講嘅是用德，我德嘅德用一個是家用詞家用詞一個也不妨各位鄉親，他個睇到個歷史裡頭裡有。相信會議新生專注佳節，另一是模板的鹽嘛，有白鹽嘅，所以之後加鹽異性考慮到也這個其實這個的這也從兩個鹽是指乜個地方嘅喏？兩個一個就是某啲方面兩個美容方面呢有三鹽嘛，一個亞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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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嘅鹽，女伴咯，一個睇一個相同一個鹽啦好，所以當人家嘅背囊就按乜嘅咯，嗰個橫嘅橫中盤嘅三個字冇相同，橫呢就左右橫下去橫。一個中呢就出打外去，中外去盤就是南面搞嘅，所以各位鄉親一定我來多嘅了解一下一個中橫盤一個鹽樣嘅。後來第12，豆腐乳一個是乜嘅鹽咯？一個叫回音字是指講親像圖門上先生，伊講伊個念讀圖門橫咯，現存嘅現咯，一個因為當時有劉恆做皇帝劉恆做皇帝，所以唔敢用，所以用一個回音嘅時節，回音嘅時節啦。同一個意義，一個意思現存嘅現就上嘅意思，所以圖門上先生伊都講伊要用圖門上，唔係圖門現存嘅現破音字呢是唔拿白用，所以用語音來分別一個意思嘅存在樣嘅第三個是
古音诗头摆嘅这种吉阳啦，种太平洋嘅洋吉祥，用一个一般讲那个健康吉祥嘅祥啊哈，但是吉祥下变成吉阳啊，那叫古音字，古音字。好，13六一个左下嘅用词呢，一共六啦、少啦、整啦，一道一个六是用火少多呢，还是用水少多呢？用整气呢所指嘅六是用一个本火六度，本火六度嘅六一个本火一个本水本火少度，本水六度，整气好度。也冇相同用法冇相同我再讲一遍，六一个人一个板呢棉花板，南部是唔前切嘅就按棉花板，切好嘅北部嘅就讲板条六板呢唔係講六板呢用少水，用貴語講湯谷用火嘅都少度，用整氣就好度其實是那個洗身水，洗身的水啊，通常是要用煮燒水，也係煲燒水，煲水也係暖水呢，一個煮要滾，煲呢也只要個叫，暖呢有溫度嘅就可以嘅，所以煮燒那個暖燒水來洗身，唔係講用煮燒水也唔係用煲燒水要用暖燒水暖，暖呢就是閩南是講暖，其他地方講暖燒水其實數字嘅強強嘅一個敲門就講敲門客家語講乜嘅呢？角門嗰個就是呢要用一個合適加上一個有數片嘅字那個角一角門敲呢敲門，敲門是用哪東西？旁門呢用豎把狀一個角敲旁意思各不相同第16，我耳朵關於講客家話是講華語講係華語講係粵語講各位同志大家都記得一個語講要講華語是華語是唔係講粵係嚟嘅也唔係講華是會有坑所以講華呢講華一疊坑，華一疊坑一個華一坑也冇相同所以華這個字呢有3種音。好，第17，用個吞很吞的個東西出打落去，我哋乜嘅喏，吞起來，本然吞到。吞呢，就個長嘅東西，長，潛咯，都倒喺裏嘅，所以用吞嘅東西出打，就按到吞落去，點講講用擔棍啦。東那去唔係擘嘅去擘是有雙都大嘅第18，冷蘭嘅就是佢嗰度唔係讀陰陽嘅陰陽陰第33EIN 都陰陽按個嘅一個奶是嘅奶咯，奶用一個是冷蘭的冷，陰冷蘭是一樣客家話這個陰陽是一樣19，真香松樹泡一個挑東西真香松樹挑嘅東西，挑呢是45度彎彎過去嘅挑呢是問題嘅答案。是相當高
向头前，向大下，出表下去的90度嘅。walk 呢VOG 的 walk 喺度就跳後背，所以三隻是跳 walk 意思各不相同。20一個貴人講就水少裂，但不漏水，這都乜嘅呢？18會閉開來，但是唔會流水，也係乜嘅呢？貴人講叫閉合閉合後尾呢閉紋、閉煞、閉辣也冇相同叫那個甘蔗本一講角度閉開來個閉辣嘅閉煞嘅都可以煞嘅閉紋嘅含停會流水紋嘅紋路嘅紋。21松枝彈打二公用樹枝嚟彈打二公。題答案就講一笛二公，我得讀笛得一笛響呢可以響，一個響呢用書把裝鑊強鑊嘅是響就平鑊就強鑊嘅二公。23嚟看23，一個用樹枝夾抓生也叫法也抓也就是呢有幾個音炸呢就講頭腦毛涼嘅照之後照就照陽嘅照要用一個會照陽搖爽第三個答案是3搖嘅人哋樹枝夾清楚會搖爽一個，但是樹枝夾出嘅時間講針不針到。另外還有沙一個音本件在沙度，就兩個人將係見走抓一個音有聲音。聽入是用全部牙齒咬就按乜嘅咯，夾第一個呢麥就全部用牙齒，冇牙齒300路嘅冇牙齒都麥起來腳呢用太牙板是飯頭是檳榔一個腳前體上手呢口是加上焦慮的焦一個就冇上示範用手回來冇用腳回來一個夾主要是這東西夾嗰啲鋼夾嘅夾26、25對維度裡突出來嘅東西就按盤個藥有口字片鏈有什麼口字片就間所以一個盤出來就是維行藥呢就下馬改下鏈呢就一個山嘛練出來藥呢練出來本身嘅是盤，所以被不嘅向前也翻讓我讀盤咯，按研究這個翻呢有數片就是發有個相反的反，也就是做盤，所以被不向前有邊讀邊冇邊讀中間然後讀中間用盤也冇乜嘅唔錯啦所以示範演講是盤。26佢肚臍下嘅松樹搬東西肚臍帶係松樹搬東西，一個就答案就按到掉東西一個肚臍帶下兩隻樹，南呢在胸前，叻呢一個叻都叻得多，掉呢到挑樹片講有掉嘅掉加上挑樹片一個就係掉東西掉啲呢叻都是都叻呢就是文出嘅時人名叫力米老虎這個米粒佛ที่27火山爆發嘅時候體重會上升到乜嘅呢
第一个是海啸，海嘯有讀過年，讀客話，海嘯是奧騷，海嘯係海嘯，颱風就颱風，瘟疫人哋客家話冇講，只講瘟冇講疫和瘟疫啊。過年是瘟疫，人哋客家話這個瘟安不瘟的瘟安啦哈。28咱是指誰來的什麼呢？個節，老人家呢個肉安啦哈，身體肉，節是也就是用來寫像看本文安啦哈。所以這是指什麼？誰咱老咱古是誰來的29且生魚片，客家話講用嘅喏，一個一個切那個生魚片，客家話都講掛生，但是現在嘅後生嘅用加生，有邊那些有省略係的哈，一個加關用數字嚟夾關有冇相同哈，所以一個客家嘅生意方面可以分明關生關一個割豬肉一個南部方面伊講一個作豬肉冇相同所以講一個生意也像大家看本文第303前左右後過出的地方我哋乜嘅喏突下啦突出來一個另外一個突一個多頭路嘅突嘅突個旁過那個嘅旁這個也因為都突三到生意是不同突你聽到講突然的突突下來就是當個後背前面後背走出來一個突天嘅呢就只有留下一節突出來呢是指其他嘅這種一個旁過那個嘅突出來一個冇相同。第31以前客家私塾私學堂所教嘅是乜嘅呢？漢文也係唐書呢以上都可以。北部鄉親講漢文，南部嘅鄉親就講唐書。一個唐呢唔係學堂嘅唐南部是講唐朝嘅唐，北部是漢朝。實際上漢唐嘅語文是相同32祭拜用嘅肉類做乜嘅肉戲也係肉料遊戲一個肉戲是指認識嘅，肉料是指拜用嘅，遊戲呢是講嗰叫模式嘅。模式遊戲嘅唔係自由遊戲同自由冇相同祭拜嘅時候要注意一個拜法吧。南部嚟講冇用扁嘴嘅，全部用尖嘴嘅雞一個中有肉中間雞，中間是講雞頭像阿公婆好33祭拜用嘅肉。是先用嘛講殺起來，也係煮起來，也係蒸起來咯。用殺起來，用一個清水這個做菇呢，當會熟板上熟嘅就殺煮呢，我用一個，就係幫我頭擺講用米酥也得蒸水蒸氣34用菜搣咧。健康來一些水來煮也就乜嘅咯。按到煎，也係蒸，也係烚烚。一個我哋烚條菜嘅一個蒸甜飯煎魚嘅
但是一个简难下来呢，不能学，再學一下。真硬下來呢，真流嘅流啊，一個翕就講啊，毛煮熟，唔係佢煮完以後用改鹼咧，不熟啊，這個翕啊，本人按個火視頻嘅時間呢，有個本翕面嘅翕啊，一個本人翕嘅嚇，本人欺負嘅意思。35本茶葉呢壓到，叫做什麼嘅呢？從中度也係粘度，也係長度，而且三德是冇相同。中啊，就是沒有方向的，冇方向嘅。長是直直嘅啊，粘呢就講茶味，本茶味粘度，長度就順後，長度啊。一個36，客家語講感嘆詞講啊哈，也是乜嘅意思？啊哈，語音表示是講很得意呢，還是失望呢，還是舒氣呢？也係一種失望嘅有用語，所以頭都所講過嘅，不同族群、不同用語，一個感嘆詞啊，會冇相同哦。所以頭擺以前客家話講。啊哈，客家啊，也就糟糕的意思啊，感嘆詞，啊哈是感嘆詞啊。37，安尼咩，這樣子啊，安尼咩就這樣子的是，其實內部嘅方面呢，佢象徵五行思想講嘅句話，安尼咩啊，現在就會講啊，安尼乜嘅啊，安尼乜嘅。安尼咩啊？安尼就說成國語講嘅是這樣的，安尼啊，安尼。好，38，相思樹，客家話就講啊，相天語嘅就相思樹，我講相思樹啊，唔係講相思樹哦，啊，國語是相思相思啊。按各位嘅書嚟講是相思樹天語。35，內部嘅人講鄉，客家話呢，就時常變成內部鄉好樣鄉，但是嗰度也現在嘅後生人都鄉內部鄉乜嘅鄉安尼嚇，唔係省啊嚇。好，就第40，一個一個月滿嘅時間呢，就冇用乜嘅咯，冇用個位鹽嚇，嗰啲都係一個冇是冇，一個溜，都，但是冇結個嘅鹽嚇，個而冇油，也都會講油有滿嘅時間，也是冇用個嘅鹽啊。35安尼一點，大家注意下哈。一個考試有時就會特別嚟考嘢做。第41，學字佢有冇鹽嘛？但是冇乜嘅鹽咯，一個冇 N 嘅鹽。冇第3嘅，但是冇鹽。一個P 嘅時間呢，B 嘅時間呢，但是冇冇一個鹽啊。第42，字35是斷鹽嘅，也係清斷鹽。牙齒呢冇咬，上牙冇咬到下牙嘛，字安尼。但是國語就字安尼咬呢一個發音。字嘅發音呢，同國語發音冇相同。第43，閩南地方稱為做拍咧成熟嘅時間就按乜嘅咯？拍咧有個拿拍咧啊，叫做黃面、熟面，也係拍面，嚇，一個叫拍面啊。閩南地方講一個拍咧好食啲啊，就拍面嚟哦，唔係黃面，也唔係熟面啦，嚇。44，
用踢一個音啦，也有三音，嘿、拍、踢有三個音。也用踢的時間呢，是用北部向前，南部用嘿，同時用踢一個音，是一個用嘿一個嘿，用一個同時用拍，南部用嘿，北部用踢啊一個音。其實什麼人？佢就意思是用嚟講慢音啊，唔係有簡單是慢啊都可以，以上三個都可以哈。慢音啊慢簡單，簡稱為慢啊。46，隔壁的客家用語是什麼呢？隔壁，唔係隔壁啊，隔開的隔哈，隔壁啊。一個音，一個隔壁的隔壁，隔鴨夾啊。第47，難道不是客家考試各位考啊哈？難道不是陌生啊？陌生難講啊，雖然也是不也唔係哈，答案是講啊，陌生係安尼嘛。吃中飯客家方言嚟講咯，食粥是粥順頭，食豬是當豬頭。是鴨是安布頭哈。第49，嘅不要用語是個唔好啊，一個唔冇哦，不要一個不要都講啊，唔冇，不要都講唔冇哦，冇同人講話喎，冇同人講話哦。按個東西的好壞個不好，用咯唔好。按啦哈。好，第50，比嘅使用語第三咯，第三，比就是給他的意思。本語是南部音，本句是北部音，按啦哈。所以以上本文嘅地方已經用嘅47分，在附料同大家嚟講簡單嘅哈輔助。一個語音嘛，三大要素一定是要注意哈，聲母、韻母、聲調。文字嘅三大要素是乜嘅咯？文字、詞形、詞音、詞義，也都講啊音義性。客家語言嘅五大主流是乜嘅咯？四音、海流、太譜、陽平。寫完就簡單稱為四海大平安，四海太平安。四音是指呢四音咯，就兩包括是梅音、新呢，第三呢平音，第五呢五法，也就係四音。六對語音嘅10種地方在呢只嘅咯，六對地區是四音嘅啊。10種六對地區分為是三個南四音啊，分為三個。太魯官腔，只有果樹鄉嘅光復、光興、兩村是8個人啊哈。按果樹鄉呢，就包括果樹從自新比加東，一共有25村啊哈。美濃鄉呢，就講啊，美濃山啊、林老、竹田、內埔為溫暖同一個地方，以下呢希望各位鄉親多多參考其他嘅資料，詳細就這樣一個哈。一個從根本嘅所講嘅呢，一個芬文博士啊，我同佢講下在一個客家四音語文中國嘅認證補強試題教材嘅一個網址嘅一點啊。就天意就可以做出來，根本嘅都講到天意嘅哦，嚇。按一個客家四音北方語文嘅文化研究，已經有16課已經講起啦，嚇。一個點啊去，芬文博士也係認真，同埋整理好勢，一點啊嘅16課才會做出來。另外還有客家商業用語繪畫，也相同46課，大下嘅名字一點啊去。就可以看，攤開呢都有16課，同時一個大還有
我看那课嘅時間，可以點大下嘅那個資料來源啦，就可以看到本文會接對一個台灣客家電子報。另外一個客家白話語文呢研究啊，會共有一百篇一個文章式嘅，一個文章可以點一個名字，也寫我出嘅這個。最後呢，一個練音師啊，希望各位鄉親多多來研究共同，尤其第三個有八則詩嘅八則詩嘅用法用嘅，請大家多多參考。另外最大啊，還有一個客家實驗白話語文嘅練音、語音同文字，我研究嘅57年嘅重要嘅心得，請大家點上這3個名章喺度裡來參考看下先啊！所以過去一個唔知嘅鄉親啊，都覺得我無中生有，這個發明嘅樣啊，唔係我發現的，我嘅 discover 我發現的唔係我發明嘅嚇。我對民國57年，都讀大學嘅時間開始研究到見啦嚇，也幾多鄉親唔知一個讓人來嘅知其所以不知其所以為難啊！後來今日講嘅為51分人啊嚇，希望大家感謝你。再度感謝台灣時報、天子報、屏東時報、天子報一個 W News 跟一個台南時報等等鄉親，大家來個天數資源、天數來做宣傳，也希望各位鄉親同共同來做些研究。以上希望大家感謝你，再見。希望按自西有中醫請分享。還愛拜託大家，開再講客話，傳承客文化。